大家好，前两次课呢，我们是学习了一下这个描述性编程的基本的用法啊，一个是直接在脚本当中什么使用属性值的方法，一个是使用描述性什么对象的方法。那么咱们这次课呢，主要是把这两种方法呢做个结合啊，在我们实际的项目当中，大家看一下是怎么用的啊，怎么用的。那么呢，我们先来看一个这个脚本啊，先来看个运行脚本。那么这里面还是跟之前一样，我们先录个小的脚本啊。全新的还是新建一个啊？然后的话呢，录制的还是自带的这样的一个小系统。好。然后呢是 flight from，然后呢 to，选择一个随机选择一个班次 test。好，这里面需要注意的 class 这块大家看一下有三个，那你随机选一个啊。比方说我们选 business 的，插入订单。好，完成，关闭，整个脚本就录制完了。这就是我们整个录制的一个脚本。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呢在这个知识点里面的话，就在这门课程，这次课程当中给大家呢讲到的，就是我们把这个脚本实现了相对来说更什么呀，更贴切于我们真正的测试过程。那么呢，我们会使用描述性编程的一些方法啊，描述性编程的一些方法。那么接下来的呢，我们先把这个脚本保存一下。首先第一点的话呢，我们要把这个 set sql 这个给换掉，用什么 set 什么 mercury。你可以用刚才加密的，当然呢，我们这个自己写这个脚本的时候，为了更容易看，对吧？我们直接把它改成什么呀？明文的显示了。那么呢，这一段呢是我们的什么呀？登录的。好，我们加一个注释，登录部分。然后呢，这一段的话呢是我们什么呀？订票部分是吧？那这一部分是什么？退出。系统，好，三个部分。那么接下来第一部分呢，假如说我们不管它，我们就这个样子的啊。第二部分是什么呢？是订票部分。那这里面我就要实现一些变量参数化了。那这个大家看一下，是我们什么呀？出发这个时间、订票的日期什么的，对不对？你可以使用什么参数化的方法来做。那这个是什么呢？是选择出发城市，选择到达城市。那这地方呢？我假如说我要根据实际的应用情况，随机的选择出发和到达，我不能每次都是常量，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该怎么做呢？好，怎么去选择随机的选择出发和到达城市？那么我们首先在变量定义部分呢，我们先定一些变量，变量定义。好，第一个。定一个什么出发城市？出发城市叫 fly from 啊 city，还有个什么呀？到达城市。那怎么去获得这样的一个随机的呢？那这里面我们就看一下，它是一个什么对象？叫 welcome box，是这么一个对象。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象都有哪些属性和方法可供我们使用。好，我们打开这个 对象探测器。先把应用程序打开啊，登录进来。啊，前面这个还是先把它写上吧。好，看一下这个对象的情况。你学会这种方式啊，先分析这个被测对象，对不对？拖到边上去。Fly from 点一下啊，Welcome Box 大家看一下啊，类别名称什么什么 attached text 等于什么高度，大家看里面有个什么 items count 什么意思？项目总数，也就是里面下来列表里面一共有多少个值，对不对？其他的呢，我们看一下 selection 是选择部分，但现在大家看一下是空值，所以说我们这里面这样选单否，再来探测一下，看什么一个情况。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啊，刚才重新抓取了一下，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什么效果，看一下 selection 部分是什么样子的。哎，大家看一下，它选择的部分是什么？是
单佛，也就是说什么意思？这个 selection 实际上是什么？是或者 text 是呢？显示的是什么？是我们所选择的对应的值。那么接下来这个看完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帮助当中针对于这个对象它的一个情况啊，针对于这个对象它的一个情况，我们打开看一下，应该是在，然后的话呢是标准的 Windows 对象 Win Combo Box 是这个地方。好，我们看一下，这是它的什么呀？方法啊，它的方法，它的方法当中有一个获得内容，获得它的总数，哎，获得它的 count 总数，然后的话呢还有什么？有一个 select。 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select 这个方法，它没有具体的一个示例，你看到没有？ by name 或者是什么 index。 所以接下来的例子选择了22项，或者是用这个啊。那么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怎么样去设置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好，我们把它最小化来做一个调整。那假如说是这样，大家看一下，我在这个地方加一个断点，按一下应该是运行这一块设置一个断点，在这个地方设置一个断点，然后的话呢我把这个地方法兰克福这个地方我把它改成二，也就是选第二项，看这样的代码能不能执行。如果可以执行，那么问题就不大啊。那么我们接下来运行一下看看啊，运行一下，好，大家看一下它选的是什么，是伦敦，好像是，是不是？那么伦敦大家看一下啊，伦敦应该是第几个呢？第三个了。那这里面说明它的下标是从几开始？012，那应该是从什么？从零开始的。所以到这一步来讲，我们就知道了，是可以选的，可以直接用这个值，而且呢它下标是从零开始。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在上面设定它对应的什么这个选择的号啊。那么我这里面只做一个示例，就是说把这个做掉就行了啊。那么接下来我们这里面再定一个变量 RAND CT number。 好，那么这个随机数应该怎么得到呢？首先我们要获得一个种子，这个种子是多少？是我们这个下拉列表的总数。那么下拉列表的总数我们看一下，定一个什么呀 fly 什么呀 city 什么呀 count。 那么 fly city count 等于什么？那刚才我们知道有一个获得它的总数的属性，对不对？它的方法是不是？那这时候我们看 window 点 win combo box 是不是，然后是 fly from 点什么呀 get 什么呀counters 是不是 counters。 那接下来它的总数，然后接下来 rand 函数这个随机数是什么？ rand city number 等于什么？它应该是等于 value， 后面跟什么？从零到多少？刚才那个总数吗？那应该是 fly 什么呀 city 什么呀 count 多少，要减掉一个，对不对？因为这个地方写的是总数嘛，而我们是从零开始的，是不是？好，那接下来什么？这个二我们就要改成这个随机数了。好，这样的写法。好，接下来我们打印出来，把这个数打印出来看一下效果。接下来我们再执行一下啊，把这个地方，把这块加一个断点啊，我们再来执行一下看看。看一下效果啊，保存一下脚本。好，选的是六，六我们来看一下。等一下啊，让它执行下去。好，注意了，我们看一下六是多少。San Francisco 是吧？你看0123456，对不对？那说明它是可以选到的，是不是？
可以选到的啊。那么呢，接下来这个我觉得这地方已经实现了什么，在脚本当中随机的选择一个出发城市，那么相同的其实可以什么选择对应的什么这个到达城市是吧，那么我们也是吧也定义一下吧，这样的保证脚本的完整性啊，大家能看得明白。这个就不需要重复定义了，我们等会让它重新复制就可以了。然后呢，这个是什么 ？flies， 这个地方改成 from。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再来执行一下这个 fly， 应该是 fly to 是吧？等于什么？温获得什么出发城市的点 ？Win cover box 出发城市的，应该是到达城市的啊。get 什么 items count， 然后呢，随机数重新复制。重新复制这个地方呢，就改成 fly to， 这个地方就要改掉了。好，这一步做了，那这里面又会存在一个问题，你下面这个列表值这个地方你写的是常量是不是，但是我们也要把它改成什么呀，一个变化的是吧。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winlist 这个对象它有哪些方式方法 ？winlist， 好、哦，在这，大家看一下它有没有一些方式啊？它也有 get 什么 counts 啊，获得总数。然后的话呢，看一下有也有 select 选择一个。我们看一下示例 ，by name 或者 by index， 哎、啊，我们也可以再看一下选择，应该这里面显示的应该是选什么？第二个，那么应该是第三个，对不对？那么同样的，我们也定一下 ，dim flight 什么 list 这个 count 吧。好，那这个地方应该是怎么写 ？flight list count 等于什么？点 win 什么？那我们来这个地方就要看一下它这个 winlist， 然后呢所在的路径了，那应该是点什么呀？点 dialog， 然后呢是 table 点 win 什么 list 啊，这样是没有问题的。点什么呀 ？get 什么呀？总数。那么再把我们的这个什么随机数重新复制，啊，这个随机数重新复制，拷贝一下。把这个地方就改掉了，这个地方就不能用激活的这种方法，应该是点什么呀？选择的方式，后面跟什么呀？对应的这个随机数。这样吧，我们把原来后面的注释掉就可以了。好，再保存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样是不是就实现了整体相对来说比较什么样靠谱一点的什么随机了啊。我们有一个单步执行，按一下 F11 啊，这是登录成功，输入这个出发时间随机三，那应该是选第四个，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第四个洛杉矶，一二三四对吧，没有问题，洛杉矶，重新来，那这里面他选了一个、啊、法兰克福，好、啊、在这样的窗口上面
选择再来随机。我们看一下，我选了第二个。啊，这里面就有一个问题了，就在这个地方应该要点一下什么 OK 按钮，对吧？那我们看它这里面没有啊，其他的是可以执行下去的。啊，我们往下执行。啊，整个脚本问题不大，但是上刚才这地方我们换了 select 的话，这里地方有一个什么呀？这个按钮没有什么录制下来，有确定选择了以后没有确定，对不对？所以这地方呢，我们可以把它什么对象补下来啊，或者是我们用描述性编程的方法来写，我们来看一下。12115，就这个按钮，我们用描述性编程的方法来写，我们看一下怎么写。这地方我们就直接引用的方法啊，这是一个按钮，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我们还是像之前用的方法，用 spy 来看一下，先观察一下，观察一下它的大概的情况啊。它是一个 button， 然后的话呢 text 是等于多少呢？ OK 好，那我们直接就怎么写 window 点 dialog 点什么 dialog 后面跟什么，因为你看一下它的这个层次啊，你看一下它的层次结构，它就是在 dialog 这个 flight table， 然后后面是 win button， 是不是？所以说我们这地方就直接这地方这么写就行了。然后什么 txt 冒号等于多少 ？OK， 点 click。好，那么我们来运行一下看看，我们来执行一下看看啊，把刚才这个地方弹出来的注释掉啊，保存一下整个脚本。运行一下，好，没有问题的，脚本都搞定了。那这个的话就是用的这个直接在脚本当中写描述性编程的方法。那么这里面呢，假如说我还要做另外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在刚才这个过程当中，我输入这个选择仓别的时候啊，我选的是 business， 那如果说我要实现随机呢，那这时该怎么办？那这里面我们看一下，在我们刚才这个窗体里面呢，它其实有三个，有三个东西，大家看一下，一二三，三个，对不对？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分析一下它的属性情况。好，用 spy 看一下，就是用这个探测器，对象探测器看一下，大家看一下，点 first，我们来看一下，好，大家看到没有，它是这样子的， text 是不一样的，但是呢它的类别一样。那假如说我现在就要在这三个相同的类别当中选择呢，这时候我们该怎么做？这时候我们该怎么做？我们也可以用描述性对象的方法来实现，同时可以获得什么子对象的方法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做一下啊，我们来演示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好， class name， 我要把这个属性先抓下来啊，然后呢它的这个值是这样子的，我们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属性 copy 一点的可以把它弄下来，对吧？好像没有啊，好像没有了啊。那么我们就用这个，那接下来呢我们用描述对象的方法，那怎么办呢？在这个地方就要定义了，定一个什么呀 WRB 吧，就是什么 Win 什么 Radio Button， 是不是？然后的话呢我们再定义一个随机数，随机数这里面上面啊，我们重新定一个 Range 什么呀 WRB， 然后呢再定一个复数。好，接下来这个先预先定义出来啊，然后呢在这个地方我们来创建这样一个东西 set， 或者你在最前面也可以啊， set WRB 等于什么呢？ DSCRIPTION 点 create 它的什么，它的 class name 点 value 等于什么呢？就是我们刚才把它的属性值抓下来，这个 win radio button， 你把它抓下来。好，接下来是什么呢？
接下来我实现一个随机的效果，那这里面大家看一下，我首先呢要把它的这个总数求出来，也就在这个界面当中一共有几个这样的按钮啊？我们现在看到有三个，对不对？但是你如果程序当中太多，我不一定知道是多少，那这是怎么办呢？我们用这样一个方法，大家看一下，用获得它的子对象的方法啊，用获得它的子对象的方法，我们来做一下。在这里呢 set w， 刚才我们说过用了定义了一个复数是吧，等于什么呢？等于我们这个对象点，然后的话呢它就是在这个窗体之上的，然后呢我们用一个什么呢，这个 child object 的方法，然后呢后面跟我们的这个什么呀 wrb 对象。接下来呢我们再来一个，再创建一个，还得定一个 wrb counts 啊，我们来看一下一共有几个这样的对象，对吧？ wrb count 等于什么呢？好，我把这个什么取出来，打印出来，看有多少个。好，我们来执行一下看看啊，执行一下，保存一下，这个就取消掉了啊。执行一下，好，三，看到没有？有三个，对不对？那么既然有三个，那我们就好办了啊。既然有三个，我们就好办了。接下来我们就实现什么呀？随机就可以了，对不对？那在这个地方，那下边应该还是从零开始，是不是 ？RND 什么呀？就是我们这个。等于多少 ？Rand 跟上面是一样的啊。点 value， 后面跟着从零开始。跟咱们之前这种方法是一样的，然后这个地方呢是它的 count 多少减一啊，接下来是什么随机选择一个嘛，是不是？那既然是随机选一个，我们这个地方应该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呢？是复数，然后这个地方是什么，后面加什么呀？加它的下标，点 set。好，那么这句话我就把它注释掉了，把这句话注释掉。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演示一下，看看这个过程是不是这样子的。到我们在这个地方设一个，在这个地方设一个断点啊。运行一下。一共有三个，好，我们来看一下，他选了第一个啊，随机选了第一个，那不再是我们刚才那个录的时候第二个，是不是？好，接下来往下执行那肯定是可以的了啊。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利用我们各种随机实现了我们整个脚本，大家看一下，基本上都是动态变化的，是不是？除了我们的 test 这个东西可以做参数化，是不是？还有我们什么上面这个日期可以做，其他的都是可以实现随机步，而且我们还使用了描述性编程的方法来实现这个我们的整个脚本，而且在这个描述性对象使用的时候呢，还用了它的一个子对象的方法获得这个什么匹配到的所有对象的个数，然后再来做什么用数组的方法来做操作啊，这个呢在我们实际测试过程呢用的还比较多的。我们举个例子，在你测如果测电商或者测一些业务系统当中的时候，如果一个界面当中有若干个复选框，或者若干个相同的按钮，名字都叫删除，都叫编辑，都叫选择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可以使用什么呀？这个描述性编程的方法来对它进行什么做操作，这样能够实现随机的一些什么操作啊，或者是全选的功能，对不对？全部选择的一些功能。那这个呢，在我们实际工作用的还是比较多的啊，希望朋友们掌握啊。通过咱们这个三次课程的讲解的话，我觉得描述性编程对大家来讲应该问题不大了啊，应该问题不大。常规的在我们编程的时候做 UFD 自动化测试的时候需要用到的知识点，基本上也应该什么都掌握了啊。OK， 那咱们呢这几次课程呢就先结束到这边，那这个知识点呢咱们就学到这边啊，谢谢各位。